大家好，我是刘医生。今天呢，跟大家分享一个咳喘病的这个中医治疗这个医案。这个呢，是我6月4日接诊的一个患者，她是一个55岁的女性患者，她有这个咳嗽咳痰这个病史呢，已经12年了。那么最近3年呢，出现这个加重的情况。现在呢，就是不单有这个咳嗽、咳痰，并且呢，出现这个痰中带血。他在我这儿呢，经过这个1个月的中药治疗不仅咳嗽咳痰已经明显缓解了，而且呢，从他服药第2周起就没有再出现这个痰中带血这样的现象了。下面呢，我就把这个患者用这个中药调理的经过和辩证用药的思路跟大家分享一下。那这个患者呢来诊的时候呢，他就跟我说他是这个2008年开始得了这个支气管炎，并且有这个支气管的扩张，然后呢每年呢都反复发作每年至少发作1次，而且呢症状呢也是逐年的在加重。那么最近3年，他每年呢基本上都反复发作到2、3次以上。那么他在我这儿呢来诊时候他的这个症状就是这个咳嗽，咳这个黄的黏的痰。那么并且呢痰中呢有时候会带有血丝，血色呢是鲜红的。另外呢它还有一些其他的症状呢，像这个早上起来出现这个口干口苦，有时候呢出现这个心慌气短，另外还有个耳鸣。那么它的大小便呢基本正常。那么查它的舌脉呢是这个舌尖红脉呢是一个旋滑的脉。那么通过它呢这些这个症状和它舌脉表现呢，那么中医辨证呢，它这个主要属于这个痰湿阻肺，热伤肺络。我们说这个咳嗽咳痰都是这个痰湿拥阻在我们这个肺部。那么而且呢，它这个痰呢是痰多而黏的这种有的时候是黄痰，黄的黏痰，一个肺热的一个表现。因为有这个肺热有这个痰热，所以呢，它这个热呢就会破血妄行就会出现这个出血的现象。那么根据它这个痰湿阻肺热伤这个肺络的一个症型，所以我们治疗上呢就采取这个祛湿化痰，然后呢要加上一些凉血止血的方法。所用的方药呢，我们采取这个止嗽散合上这个麻杏石甘汤进行加减。那么在这个用药里面呢，我们用到这个桔梗。桔梗呢是我们这个咳喘肺部疾病一个常用的一个中药，它有这个开宣肺气而且有这个利咽止咳的这个功效。再有呢百部紫苑，这个呢主要是要止咳化痰。那么再有呢用荆芥用它来宣肺解表，用这个陈皮理气化痰用白钱呢来降气化痰。再有呢我们要用到这个麻黄。麻黄呢是一个宣肺解表的一个药物，同时呢它又有止咳平喘的作用。再有呢就是用杏仁。杏仁呢是降这个肺气的，使这个肺呢恢复这个肃降的功能。然后加上石膏清热加上甘草调和助药并且呢它有和中的作用。那么在这些药的基础上呢，我们又加了一些这个枇杷叶桑白皮鱼腥草折贝这些药物。这些药呢就是加强它止咳化痰的作用。然后呢再加上仙鹤草和白及，主要是通过它凉血止血，让它这个血呢能够更快的止住。然后呢在这个原方基础上呢，我又加了一些这个栀子和淡豆豉清热除烦它有这个心烦这样的一些症状。那么这个患者用药2周之后呢，第2诊来的时候他这个咳嗽已经明显减轻了，咳痰的量呢也减少了，而且呢就是最近这个1周就没有再出现这个痰中带血这个现象。于是呢我就在这个原方的一个基础上再给他加减让他继续服药。那么就是在这个前2天他这个3诊来的时候，他这咳嗽咳痰都已经明显这个缓解了。偶尔呢有一天可能会有这个1、2次的咳嗽然后呢我就给他就继续开了1周药让他巩固。我说你这吃完这1周药呢就不用再来了。我们说这个气管炎支气管炎或者支气管扩张这一类疾病呢，大家要注意要有一个好的一个饮食起居的习惯特别不要吃咸的另外呢就是要防止受凉一定要戒烟戒酒。再有呢就是要保持我们这个心情情志的这个舒畅。那么今天这个医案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有什么问题可以在这个评论区给我留言。